妈妈不要你了，妈妈不好，妈妈不爱你了。Boy， 你在跟谁说话？我哥。不准乱讲话！真难说话，知道吗？叫你吃东西，这么不好好吃，这么不听话，吃，这么不听话，这么叫不乖，妈妈跟你讲对不起好不好？够了，你有完没完呢、啊？不要一直跟我哥哥哥哥。是哥哥自己来找我的。有在哪里？你说。他躲在床底下了。说骗话。你确定不要这个宝宝了吗？对不起，六年前妈妈不要你，妈妈跟你忏悔，那时候没有准备好，妈妈不懂，你也一样有灵魂，要承受着被妈妈抛弃的痛苦。
没事，幻觉而已。是吧？阿伯呢？阿伯还在你肚子里面啊。我们很快有自己的孩子了。嗯。好了，睡吧。